长沙县飘风的苍翠间，飘风塔如一位沉默的守护者，矗立百年。砖石垒就的塔身藏着玄妙，相传它能镇住山间戾气，让周遭岁岁丰收。晴日里，塔影与霞光相融，雾起时，整座塔似浮在云端。这份与天地共生的奇景，让每道砖缝都像在诉说不寻常的故事。Hello， 大家好，我是安澜，祝大家朝朝如愿，岁岁安澜。今天我要探访一座非常神奇的宝塔。为什么我说它神奇呢？因为它被风吹歪了之后，它会自己复原，比意大利的比萨尔奇塔还要神奇。那么这么神奇的宝塔，我们肯定就要去一探究竟啦。嗨，大家好，今天我带着安澜到了湖南省长沙市长沙县开费镇飘风山南路的一个村庄里。现在我镜头的正前方就是飘风塔，这座塔坐落在一座美丽的乡村，周围都是农家，而且我镜头的前方有位老奶奶正在教她的一些瓜果蔬菜。好了，我们先近距离探访这座飘风塔，看看这座塔都有哪些神奇和不同。在我们前面几期视频中，我们有拍过非常多的塔。现在我们来看看这座塔和我们以前的塔又有什么样的区别，又有哪些神话故事传说。这有2棵巨大的桂花树。是的，现在在塔的周围有3棵桂花树，而塔的门口就是人家。这座塔修建在这里，肯定在几百年前，周边是没有农户的。随着这个时代和历史的变革啊，很多一些好的地方，尤其是公路旁边，很多当地的居民，尤其是深山里面的居民，都会迁移到这个公路两旁。开费镇属于一个山区。好了，现在我们到了飘风塔的下方。这座塔真的是与众不同。第一个不同就是塔的正前方，它居然有一个石梯可以上去，还很平稳呢。是的。第二呢，就是这座塔我们可以把它理解成一座实心塔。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通过我镜头拍摄的情况看，只看到有2个小孔，然后周围我们现在是看不到有更多的这个孔。那么这座塔到底是属于风水塔呢，还是西式塔呢？我们先看看文物保护碑，看能不能找到相关的一个历史记载。绕了一圈，好像没有文物保护碑，应该是在这座塔难道没有文物保护碑吗？也是非常奇怪。看看这里，有吗？也没有。如果实在找不到，那我们就来好好介绍一下这座塔吧。根据当地县志的记载，这座塔建于清光绪元年，也就是公元1875年，是由当地6世名门捐资建成的。它为9级6面麻石建筑，高有25米，造型别致美观，依山傍水，古朴典雅。
根据当地的县志记载，这座塔属于分水塔。既然是分水塔，那么就与2个有关，一个就是当地的文人墨客、学子、达官贵人他们建的这座塔，希望能够给他们带来文运，比如有钱有势的人家，希望他们家能够加官进爵，孩子能够学业有成。那么第2个呢，就是当地比如说这些河里面、山里面有妖魔鬼怪，那么当地就希望建一座塔，能够把这些妖魔鬼怪镇压到这个塔的下方，也就是分水塔，它就是起这2个作用。那么我们眼前这座塔，根据历史文献资料记载，它是分水塔，而且它是一座文运昌盛的一个纪念塔。我们在其他资料里面有提到，可以把它称为文昌塔或者是文兴塔。当然它这个地名属于飘风村，所以当地的人把它叫成飘风塔。它的设计非常的与众不同，塔的每一层它都有雕刻，而且非常的精美。这个塔基的高度啊，和我们以前看的高度啊又有一不同，它的高度接近有1米多高，所以它必须要借助我镜头前面的这个石梯才能上去。根据上面这些文字的记载，我个人猜测这里应该可能是作为焚制楼的一个形式。如果我没有猜错，这里又可以把它理解成为西字塔。它里面确实有一个很大的孔，因为周围它没有其他的孔圈过，而且上方唯一能看到的就只有一个小孔，所以把它理解成西字塔应该也是正确的。刚刚安南在视频开头说这个塔神奇，说这个塔吹歪过。根据当地的县志记载，是在1970年的时候，当地有一股非常大的风，类似于轮卷风的形式，把这个塔给吹歪了。吹歪了以后呢，它又神奇般的复原了，而且当地没有经过人为的干预。就这样一件事情被当地的村民全为其事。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塔的基柱啊，有雕刻了非常精美的花纹，这里就有，这上面雕刻的是一条龙，对吧？是的。然后这边呢？这边就不清楚了。这边已经被风化了，看不见了。这边也是。这边也是被风化了。这边也是。除了那一面，其他的都被风化了。是的。然后塔上面呢有功德碑，然后还有修建时候的一些碑文，但是被风化的比较严重了。看第3层有字，第3层上面就写的是飘风塔，然后上面还有第5层有那个像匾额一样的东西。对，第5层写的是晋西子字。那么既然根据县志记载上面写的晋西子字，那么就我的猜测就是对的了。那么这座塔严格意义上讲，它是一座西字塔、西字楼的形式。因为我们拍塔拍的比较多，所以我们从我个人的观点和我个人的一些知识来讲，这座塔把它定义成分水塔可能会不是正确的，就像我们拍塔数更深的那座塔一样，把它定义为西字塔也是不准确的。正常的西字塔它的孔门不会那么大，而且它周围它必须有一个小孔，方便
当地焚烧纸质带有纸质的文书收信这样子。这座塔到今天为止有180年整了。塔尖我们可以看到，待会儿我会用无人机飞一下，它是处于浮楼状，正200公斤。现在我们看起来觉得非常小，但是当地传说啊，当地的一位武举人廖某用肩膀扛上去，安放到这个塔的顶端去的。我感觉有点不太可能。不管怎么样，这是一个当地的传说，此塔像是有神灵来保佑一样。更为神奇的事情就是这座塔，在日军侵华的时候，日本的飞机在这座塔的周围啊，因为以前这里属于一个镇，很多军事基地啊，还有很多一些军队啊在这边驻扎，所以日军的飞机在这个周边进行狂轰滥炸。而我眼前的这座塔竟然安然无恙，没有受到一丁点的损伤和损害，这也是一个非常不可思议的事情。我刚刚围着这座塔绕了一圈，也没有发现什么损毁痕迹，只是发现了这里有个小凹口。这应该就是风化的一个痕迹了。关于西子塔，我们前面几个视频都已经讲过，每个西子塔它对当地的人文啊都会略有不同，根据当地人的一个经济实力以及当地对纸质文化这个正式程度不一样。而我眼前这座西子塔居然建得这么高大，真的是我们拍类似塔视频第一次见到。虽然我们前面已经有拍过接近10座塔了，有分水塔、佛塔、西子塔，但是我眼前看到的这座塔高度是非常高，而且它的塔基、塔高、塔宽等等周围设施都是超出我以前对西子塔的一个认知。整座这座塔周围的浮雕，它是有人物，而且栩栩如生，但是现在我们是看不到，因为毕竟有100多年的历史了。刚刚我们详细找了一下，周围没有看到任何文物保护碑，不知道是被这些花草遮挡住了呢，还是这座塔就没有立文物保护碑？因为毕竟这座塔就在人家的院子里面。如果大家对塔文化感兴趣的，可以关注一下我们的视频，我们会给大家拍摄在中国各地不同的塔的建筑文化与设计风格，同时我们也会拍中国不同的古桥、古村落，还有一些奇峰美景，以及一些中国的非物质文化传承，让全世界的华人华侨以及对中国文化感兴趣的外国友人来欣赏。但是我现在好像又看到了有一块文物保护碑，是不是这一块啊？对了，没错，我猜对了，竟然在这里。现在我从这里穿过去，这个文物保护碑非常的隐秘。我从这个石栏里面穿过来的，然后它这块文物保护碑真的太不显眼了，而且非常的隐蔽，居然在这个下方。这个文物保护碑是长沙市文物保护单位飘风塔于2000年公布的，但是
是在2022年才立的这块文物保护碑，前后相差了22年的时间。哇！而且没有对这座塔做太多的详细介绍。而我刚刚所说的这些资料，是我根据当地的一些县志，还有一些网上的相关资料进行的一个阐述。如果有说的不好，或者是说的不对的地方，还请大家多多理解。刚刚我们询问了当地的村民，发现了这座塔能够复原的奥妙。因为在这座塔的下方有一个凹槽，是榫卯结构，它可以被风吹歪了之后，就可以自动的复原了。所以古人的智慧真的让人不可思议。眼前这座近30米高的西石塔宝塔，它既然被风吹歪，又像拉了弹簧一样，又把它重新拉回原位。那么我们试想一下，这可是花岗岩的宝塔，不是木料的。那么里面它的结构设计是多么的与众不同，是多么的精密。更难可贵的事情，它这座塔没有办法去里面一探究竟，因为我说过，这座塔表面上看它就是一座实心塔，近看的话，它也仅仅就只有第2层有一个非常小的口子，便于焚烧纸张。到了第4层有一个孔，可能就是焚烧纸张的一些烟从第4层飘出来，然后我们就再到顶层，我们通过无人机也看到有一个口子。这是整座飘风塔的一个结构设计。通过参观完这座飘风塔，让我感受到一个原因，就是一座如此巨大的西石塔，它能够做到自动复位，可见古人在几百年甚至是1000多年以前，他们的高超的技艺，让我们现代人都觉得汗颜。好了，关于这座眼前的飘风塔的视频，我们就分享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参观完这座飘风塔，我感受到了古人对幸福生活的向往，也体现到了古人的这种智慧。好了，今天的视频我们就分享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